好渴，我要喝一口水。姐姐，你不要这样喝，会很危险的。我会小心的。小心你哭了，我姐姐掉进水缸里了。你不要着急，我这里有一块石头，我们把缸抓破。啊，吓死我了！小朋友们一定要远离水源，远离危险。慢慢慢长耶，爷爷爷慢长。来拿一个，哎，拿两个呀，给姐姐一个。嗯，这样才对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哎呀，真棒，这给你。给僵尸闻闻我的臭脚丫，给乔治闻闻我的臭脚丫，给小灰灰闻闻我的臭脚丫，给大头一个香香的炸鸡。我们不可能都进去的，这个帐篷也太小了。不会有问题的，都进去吧。再进去一点，猪妈妈。爸爸，你太胖了，进不来的。大哥大哥，我看见奥特曼躲到这个蛋里了。哇，是吗，二弟？哎，这真是奥特曼的蛋呐！太好了，这回呀，咱俩让他出不来。哎，好好好，这回就没有人阻止咱们抓小朋友了。说的对，说的对。嘎嘎嘎！嗯，什么叫？大哥，你听不听着什么在叫啊？我也好像听见了。嘎嘎嘎！哎呀，真的？难道是蛋里发出来的？难道奥特曼变成小鸭子了？你打开我看看。大哥，我不敢，我命令你快打开。行行行，哎呀妈呀，奥特曼呐，你可别打我呀，奥特曼呐，这个别打我呀。嗯，真的是小鸭子啊！太好了，大哥，奥特曼变成小鸭子了。他咋变成小鸭子了呢？啾咚，两个怪兽看好了，我奥特曼在这儿呢。哈哈，那么点的小蛋，我能钻进去吗？回家了，佩奇，这个是我的家。那这个应该就是我的家吧？你是谁呀？这是我家呀。那我的家去哪里了？这里还有一个房子，难道这个是我家？这是我家。那我的家去哪了？爸爸，我脚好累，要抱抱。好，我来抱啾啾。爸爸，我也要抱抱。我也要抱抱宝贝。爸爸，我也要抱抱。贝，爸爸等一会抱你啊。不要，我现在就要抱抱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不穿衣服？我把我的小裙子给你穿吧。那我把我的鞋子给你穿。那我把我的帽子给你吧。哇，你真好看呀！你看别人小朋友有的，你也有。嘿嘿嘿嘿。Oh baby， 看不到你，我心里特别想你。妈妈，你怎么了？都怪你爸爸，他欺负我。二弟，我们走，去找爸爸。好的。让你欺负我妈妈。我要一个冰淇淋和雪糕。你是坠落星河的鲸，你是宇宙的眼睛，你是离岸的风，吹向苍穹的坚定。